挽起袖子，淡定地伸出手臂 ，BNT 疫苗正式开打。首波族群锁定12到17岁学生，桃园大园高中打头阵。感觉打疫苗很痛，就爸爸说要打，我就给他打勾了。很紧张，BNT 比较去，都没有多担心。有登记要施打的是1427位，高达95%。只是另一头，这名高一女同学打完疫苗疑似出现晕针的情形，医护人员立马将她扶上轮椅送往保健室休息。对，她有点不太舒服。OK。对，她本来抽血都会这样。习惯性晕针让女学生一度很不舒服，也吓坏现场不少人。幸好最后虚惊一场。而 BNT 每瓶6剂，接种剂量是每剂0.3毫升。接种前，医护人员也必须进行稀释。 上下倒转药瓶不能摇晃，医学部座为此，桃园市长郑文灿一早也到现场视察。一共是有13万3000人，那其中95%选择在学校接种，百分之2选择在医疗院所接种，另外有3%是因为体质或其他因素没有接种。 冲刺全国人口疫苗覆盖率之外，郑文灿也说已经请教育局通知各学校，学生如果有身体不适，可以请疫苗假1到3天，不算旷课，让家长们可以安心。环宇新闻陈明燕、惠宏玉、刘佩婷，桃园报道。日韩焦点全面掌握，东亚局势全球关注，新时代的区域竞合，台湾in or out。 每周四晚间8点58分，环宇看东亚，带您探索东亚政经脉动。